快开学了，那个学费怎么不找你爸要啊？离婚后我管你已经比你爸多了。我说你快去，娘。我不知道自己做的够好吗？我是第一次，张老板，手抓紧了。尽管岁月已吹白我的头发，是娘没用，没能保护好你。走。送你上学第一天，要你拥抱我，却哭了。后来你没回你家。从前娘性子软，凡事忍耐，往后娘会一辈子站在这头，使劲的护着。可我的心还会空。你干什么？我就玩这么一个女儿，她若有事我也不慌，望天做主。